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Flux Chinese。今天我要讲一个烧烤的故事。烧烤就是用火做食物。有时候我喜欢烧烤，有时候不喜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烟总是跟着我。烟是灰色的，从火上来的。烧烤后，我的衣服有烧烤的味道，味道就是闻到的东西。昨天是假日，假日就是你不需要工作的日子。天气很好，有太阳。我和朋友们想去烧烤。我们想去海边烧烤。海边就是大海旁边的地方。我们开车去海边。我的朋友开车，我放音乐。我们很开心，开心就是很高兴。但是天气开始变了。开车10分钟后，天空变暗了。暗就是不亮，我们看不到太阳了。太阳好像在玩躲猫猫。躲猫猫是什么？躲猫猫就是藏起来的游戏 ，hide and seek。空气变湿了。湿的意思就是有水的感觉。海边很冷，风也很大。温度只有11度，很冷。我说太冷了，不好烧烤。我们去别的地方吧。朋友们都说好。我们决定去一个湖边的公园。湖是一个有很多水的地方。湖比海小。海和湖在公园里已经有几家人在烧烤了。我们找到一个好地方，开始准备烧烤。我的朋友负责生火，负责就是要做这个事情。生火就是让火开始。我的朋友负责生火，但是烟又跟着我。我走到左边，烟去左边。我走到右边，烟去右边。朋友笑着说：“烟喜欢你。”过了一会儿，这里也开始有风了。一会儿就是一点时间。但是我们已经开始烧烤了，所以我们继续烧烤。食物很香，但是我的衣服开始有烧烤的味道了。香就是好闻的意思。看着湖水，
我想起去年夏天的事，想起就是记得了。湖边很美，但常常很冷，或者有很多蚊子。蚊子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蚊子就是小飞虫，会咬人。去年夏天，我去湖边露营。露营就是睡在外面，我睡在帐篷里。帐篷就是布做的小房子。那天晚上，温度只有4度，真的很冷。我非常冷，几乎没有睡觉。几乎就是差不多。我非常冷，差不多没有睡觉。我的脚太冷了。我想，我的脚是冰做的吗？冰就是冻住的水。早上5点，我就收拾了帐篷，回家了。收拾就是整理好。5点起床对我来说很早。我喜欢睡到9点。回到今天的烧烤，虽然有点冷，但食物很好吃。你们喜欢烧烤和大自然吗？大自然就是外面的树、湖、山。烟也总是跟着你吗？今天的故事讲完了，希望你们喜欢这个烧烤的故事，也希望你们学到了新的词汇。烟总是跟着我，不知道烟也会不会跟着你？请记得练习今天学到的词语。你可以下载今天课程的词汇表，帮助你们学习。词汇表在视频下面的链接里。谢谢你们收听，下次见。